台南市因为圆环多，其中位伫中西区的西门圆环，因为车流量大，有袂少的民众向议员反映行车的动线无好。对此，议会保安委员会上午邀集市府交通甲工务局来会勘，并且提出开放机车直行。对此，市府交通局表示，会来规划开放西门路甲民族路的机车直行，预计农历春节进前会实施。这里很单纯，因为它就是成功路跟民族路的一个十字路口。那交通局的研议就是目前的比较短期的解决方案，就是让机车可以进到这个十字路口直接直行，那就可以大量的减少要机车右转进圆环的车辆。那这里也会利用行人的号志的早开，让行人走的时候没有机车右转，所以这个是未来我们的方向。但是我们还是希望说，未来的大方向是，西门路可以一并的取消内线进行机车跟不强制机车带转。那在这样的情况下，因为毕竟在这一个西门民族路口是有左转车道的，那到时候呢，机车跟着汽车一起左转也会相对安全。但是这个都是比较长期的规划。当然，最终的规划，我们是希望整个外环有很完善的行人设施，让观光客，不管是观光客还是在地人来到台南，那在这整个水仙宫市场、整个商圈都可以很放心、很安全的走在我们台南的路上，那吃我们台南的小吃，这是我们最终的目的。这个圆环因为机车、汽车跟人行动线有一些交织那大家产生大家觉得不安全的这个疑虑，那我们短期会先，因为它其实中间是一个路口，我们短期会让机车来先直行，不用绕外环。那我想这样大幅分流这个右转机车的这个车流量那我想对于这个外环的这个人跟车的冲突可以减少许多。那另外是我们对于这个因为它原来机车可以外环进或出是没有车行冲突，所以红灯可以右转。不过这就是跟行人动线有冲突所以我们对于机车可以红灯右转这个行为，我们会来评估来取消。另外是对于环边的这个行人跟机车的冲突，我们会来考虑用这个行人绿灯早开的方式让这个人先走上斑马线，然后让右转的这个车辆能够看得到。那我想对于路口的停让能够有很大的帮助。台南市西门圆环因为靠近车站楼、国华街、嘉海安路的商圈，不但市民多，而且游客嘛真多。平时或者是假日，附近会用讲是一围篮球。现在为了改善西门圆环的交通动线，袂少的议员认为应该开放机车会用的直行。不过伫直行甲机车红灯正歪的状况，嘛有议员甚至是当地里长认为应该做好宣导的工作，加上路口的行人穿越，是毋是要退缩，保障行人的安全？对此，市府交通局嘛回应，一定会做好详细的评估，并且甲附近店家来沟通，未来一定做好标线甲号志的指引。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